子我相信在外地前面的，搞不好也有这样子的疑问，所以拍出视频来跟大家讲哦。所以今天的系列就是你问我答系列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嘿，鱼鱼之兔，你为什么要把 take 放在你的描述栏上面呢？描述栏就是指更多资讯下面，我会放一个什么景啊，我的英雄梦工啦，女巫啦，或者纸娃娃系统这一系列的。他问我说，为什么要放这个东西在这边呢？直接放在那个 tag 标签栏那边， YouTube 的标签那边不好吗？为什么一定要在描述栏这边放 tag 呢？这是我跟就是在我的 MCN 就是我的微点自由的跟一个十万顶的一个 YT 学习的。那么他跟我说，他跟大家说的这个方法是为什么？因为你在 YouTube 说影片的时候出现系统跟女巫，那么我的观众就会知道，哎，我是要讲关于女巫跟纸娃娃系统，还有我今天要讲的是我的英雄梦工这款游戏，会让你的观众更快知道你要讲的是什么，那么在搜寻的时候也会比较整齐，也比较好看，比你那一长肉肉的来说的话，哎，你用标签这样子感觉是一种很有系统的感觉，让人家哎觉得哦，我知道你要讲什么。那你第三行之后，你就可以放出，哎，你关于这个影片的描述来的描述，说，哎，这个是今天是怎样怎样，为什么讲这些的，那我就可以放出，哎，的，哎，我联络你啦 ，FB 的粉丝团或是这一些。那么如果你还有一些联盟行销的一些网址啦，或者是课程之类，你就可以再继续往下，对对对对，就对了。那么主要就是说这两行就是决定你的看户要不要点进去看，而且用 take 来说的话，就是就像我说比较有那种可以让他快速的进入到状况，感觉就是你在读书的时候抓重点那种感觉，对，所以你可以试着去换换看，因为这是我跟十万订阅，我忘记是谁，反正是一个实况组。然后学习的，那么我就把它交给你了哦。OK， 那么不要问我 NCN 是什么 ，Baden 是什么，它是一个 YT 的，就是跟算是合作伙伴就对。那么这个合作伙伴他会帮你，就是会给你一些音乐啦，或是一些游戏，或是频道上面的支持。但是当然这不是免费的，你的收入会跟他抽，他会抽十块钱，还蛮抽蛮多的。可是一个好处就是，你今天就算是零点一赞，就是差不多的意思，那么就看你们自己是不是需要哎更流行的音乐，像我有一些音乐不是 YT 那边的音乐，只是用他们那边的音乐，我想说我居然都让被他抽了，我一定要用这个音乐，对，所以我就会尽量用跟他合作的厂商的音乐，才会觉得值回票价。 OK， 好，那第二个问的问题就是哎关于 CC 字幕的问题，在台湾市场才会有字幕这个东西，在国外市场是并没有字幕这种东西。你想要字幕，可是你真的没有时间弄的话，那么你可以选择协力字幕，就是社群协力字幕，请你的看。
看过花，或者是你自己要花时间去弄。但是我也跟他说了，除非你想要扩展国外的市场，你才要用字幕，而且你的国外的市场的字幕你还不能用你主语系的字幕，因为很少人会去点那个齿轮然后去做翻译的动作。因为如果你跟我是同一个体系的，是台湾体系的中文体系，我们讲什么你是听得懂，所以你再加上中文的字幕其实没什么意义，你听不懂你再那个往前拉再听一次，多听几次你就听得懂。所以中文字幕这点，如果是同样是中文字幕的体系，我会觉得说这个好像都没有太大的意义。你要加字幕可能就是要加新闻啊，或是你要扩展其他市场的字幕，会比较有效一点，会拓展到不一样的字幕。对，那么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我的影片从来都没有在加字幕，有之前有加字幕，可是我觉得加字幕真的太累，因为我每天就是礼拜一到礼拜五发，那发片量算是蛮大的，所以你知道每天都有字幕，不想告诉你。所以我就干脆以后就不放字幕这样子。那么我觉得要先教育一下自己的看护，如果你不想加字幕的话，我也直接问你们，你们要不要字幕。有些人跟我回答说有没有字幕都无所谓， OK， 那我就不要字幕，先跟你的看护沟通这件事情。对，先问问你的看护，哎，你觉得我需不需要字幕啦？如果看护说需要，那你再加字幕。有人说，可是如果你真的没有时间的话，你就跟问看护说，哎，那你可不可以帮我加字幕这样子？然后你要把原因说好，为什么我没有办法加这个字幕 ？OK， 因为那个十万订，NCN 那个十万订户的那个 YouTube 也有，就是教我们这一点，他就也有同样的 YouTube 问他这样的问题说。加字幕是不是一定要的？他说，在国外的市场并没有这个字幕，我们台湾人都是被媒体连续剧这些给养坏了，所以我们就一定要有字幕。他也讲了一个很清楚，我觉得很，要怎么讲？觉得很有道理的一句话。你如果你今天每一天你都是上字幕，有一天你不上字幕了，你的看护就会跟你complain说。哎，为什么你这一部影片没有加字幕？你是不是不够用心？对这个影片不够用心了？你是不是对我不用心了？你是不是你在偷懒或者是什么？但是如果你万一都没有这些字幕的话，那么就没有所谓的complain的问题了。你偶尔加个字幕的话，哎，看我说哦，你好用心哦，你为什么这一部加了字幕？哦，你是不是重视我们的什么？这种期待呀、啊，跟落差感是不一样的，所以。就跟大家说字幕这边你就自己考量。我觉得如果你是中文体系，要拓展中文体系的这个，就字幕并不那么重要。那如果你要拓展到英文或者其他市场，那字幕就很重要，你就要必须要用他的国家语系的字幕这样子。然后第三个问题就是，哎，你是怎么做到每天发片这件事情呢？我跟他说我不是每天发片，我现在是礼拜一到礼拜五发片。那么我跟他说，你自己看我的频道，我的订阅啊，这个都是不上不下，我的浏览次数也是不上不下。有时候某一个影片是非常多人看，但是有些影片就是没有人看。我说因为我做的不是很单一的东西，我什么都想做，所以导致我的频道是上面是没有一个固定的族群，所以就是我的订阅户就是来来去去这样。可是我就是没有办法做到单一这件事情，所以我要教育你们，我就是做不到单一这件事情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就全部我的影片都给我看；如果不喜欢的话，那就不要订阅我啦。那你就喜欢你就看，那你就不要订阅我，你就是喜欢你自己挑着看这样子。因为订阅真的没有办法让你拿到钱。你观看我的影片比较重要，这是我要教育你们的一件事情，观看比较重要。你订不订阅于我，我没有差，对，那只是让我的频道好看一点而已。但是主要是你们来看我的影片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那我也跟大家说，你看我的 YouTube 的频道就是一个反面的教材，问我想要做的东西是在台上，然后用。
的不是量多就 OK， 主要是你的质量 OK 比较重要。我的频道就是百面教材 OK， 所以像那个啾啾鞋或者是囧星人他们的就比较属于正面上面的教材，因为他们是单一，就是说书跟冷知识就比较单一。优配他就是Pokemon Go 跟那个 VBug 都是比较单一的，所以他们的看护就会比较的单一。对，那我的客户就比较不单一，我的这就是反面的教材。那今天就跟大家讲这三个问题，你学习到了吗？如果学习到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讲，或得到我的粉丝团跟我互动一下哦。那今天就这样子哦。那么我还讲说，为了我的影片的品质，我以后可能会用后镜头来拍，所以我买了一个后镜头的镜子，那么现在还在出货中，大概两三天才会拿到。那我会未来会做一个尝试的动作，那到时候如果有什么想法和意见也可以留言给予我。我希望我可以给大家看到的是一个更好的品质，因为手机部分还没有办法到2019年才可以续约，所以我想说用不一样的方法，就不是很王道的方法来去有更多的品质这样子 OK。 反正这就是先预告一下，到时候大家再来去做看看的动作 OK。 好，那影片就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给我点个大大的喜欢，并且分享给你朋友以及社区网站哦。那么同时你其实我。